人气的港式饮品杨枝甘露，满满的芒果带来香甜的滋味，再加上滑顺的口感，冰冰凉凉的很消暑。欢迎来到小模仿料理想不到，我是妮娜。今天不一样哦，要为大家带来夏天的消暑饮品，有夏天必喝的杨枝甘露，还有消暑解渴的蜂蜜绿茶椰奶冻。没错，今天的主角就是它——小模仿椰浆。椰浆可以说是料理界的植物奶，跟热带的水果都非常的搭。如果调在饮料里面的话，风味和口感都会浓郁滑顺很多哦。而且如果有乳糖不耐症、不能喝牛奶的朋友，椰浆在任何的地方都是可以取代牛奶的，是我们大家的好伙伴哦。所以想尝试椰浆的朋友，一定不能够错过今天的内容，快拿出你们的厨房小家电，我们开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做杨枝甘露。那我们的杨枝甘露呢，里面有一个配料是椰奶冻。那我们就先来处理我们的椰奶冻的部分。首先呢，先找市售的吉利丁粉，大概5公克，溶于20克的水，直接让它打溶就好了。那我们放入我们的锅子里，那我们加入我们的椰浆，我们把它全部倒下来，然后边煮边拌匀，把它煮滚就完成咯。那因为我觉得我们的椰浆已经非常的好吃，我就没有再加糖了。那如果喜欢稍微再甜一点的朋友的话，也可以加一点点的砂糖再做调味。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刚刚加入吉利丁粉的椰奶冻，把它倒入容器，放凉以后，或者是放入冷藏，它只要一冷了，它就会整个结冻。那我们的椰奶冻就完成了。再来呢，我们来煮西谷米。水果呢之后再把西谷米放进去就好了，记得边煮边搅拌，不要让它黏底就好了。大概滚水煮10分钟，让它呈现半透明状，然后再焖个10分钟，让它整颗成为全透明状，西谷米就完成了。那完成的西谷米呢，我们把它捞起，直接放到冰水里面，它就会整个散开。再来呢，我们就把我们刚刚切的大芒果丁，把它打成冰沙，先放入1层芒果，然后再放一点冰块，然后再放入1层芒果。这样只是为了保护我们的那个搅拌棒的刀子耗损不要那么大。好，我们的冰沙完成喽。我们现在来开始组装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先1匙西米露，然后再1点椰浆，然后再来一些冰沙，然后一些椰冻，再1点我们的葡萄柚。再来1点点椰浆，最后呢再叠1点冰沙，然后再放1点点芒果的小丁，然后再放1点奶冻，超棒的！这样夏日的杨枝甘露就完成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做更轻量级的蜂蜜绿茶椰奶冻，用椰浆来替代牛奶，更能够除去绿茶的涩感，喝起来呢非常的清爽又滑顺，而且超简单的。我们就来开始作业吧。这是市售的绿茶，当然家里如果有绿茶茶叶或者是绿茶茶包，也可以直接泡。首先呢，我们先加入冰块，然后再倒入绿茶，加入适量的蜂蜜。蜂蜜的甜度可以依据自己的喜好来加，我这边大概是10%左右，就是200ml的绿茶，大概就是配20克的蜂蜜，把它拌匀。当然啦，如果你家里有那个 shock， 你就可以直接摇一摇就好了。接下来呢，椰浆，然后放入适量的抹茶粉。我们这个是有点类似奶盖的做法，我们把它淋在绿茶上面，让它取代牛奶。然后我们再放上一些我们的椰奶冻，可以让我们的绿茶更有口感。好啦，我们的杨枝甘露跟我们的蜂蜜绿茶椰奶冻就这样完成啦。这次带来的饮品呢，光用看的就非常的消暑，而且呢，椰浆真的是个好东西。除了在饮品上，我们也可以搭配在料理上或者是甜点上。所有想到跟奶类有关的，我们都可以换成椰浆来试试看。不只是今天示范的椰奶冻，在家呢想要把它调成奶酪或者是椰奶珍珠，也都非常的棒。如果一次喝不完的话，我们在家里煮咖喱的时候，也可以加入一些椰浆，那就是满满的南洋风味的咖喱咯。各位朋友一定要尝试看看哦。今天的料理想不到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想看什么主题也能够在下方留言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